你为什么会打呼嘞？打呼就是因为我们睡觉的时候，这个呼吸道变小了。所以空气在经过这个很小的呼吸道的时候呢，它流速会突然变得非常的快。当很快之后，就会造成这个软组织啪啪啪啪啪震动。那这个震动就是我们所听到的打呼的声音。那有时候有病人会问说，我很久才打呼一次或是我感冒的时候，我天天都打呼。很累的时候才会打呼。对，那有没有关系？那其实临床上我们是呢，1个礼拜超过4天以上都有打呼的情形，我们才会认为说这可能是要怀疑有呼吸中止症。呼吸中止啊，真的停止？是啊，真的停止。那这样他不会就突然间在睡梦中走了吗？不会到这么严重。为什么？因为我们脑子很聪明，我们的脑子会提醒我们说，你赶快醒来，你现在没有在呼吸了。所以这类的病人常常会呢，突然打呼打得很大声，突然呢没声音。对，我知道，因为我爸都会这样，突然间没声音，然后突然间就是对，没错，因为那个时候没声音的时候，就是我们完全关起来。所以是完全终止的时候，那这时候大脑又叫你呼吸了，所以你会突然又有一个很大的打呼声。那你刚刚说是呼吸道狭窄，那怎么样可以打开那个呼吸道啊？大脑叫你打开，或者说有些人呢，就是说我们在治疗的时候，对，我们会是戴这个我们讲的阳压呼吸器。就是戴一个面罩，它会有一个压力把这个呼吸道撑开，这个也是另外一个方法治疗，说让这个呼吸道可以打开。那在男女生的这个打呼比例呢是怎么的？男生比较多，女生比较多。一般来说，男生比较多。那但是女生跟男生最大的差别是在于年纪，跟更年期有关吗？有关系。这主持人真是太聪明了。所以呢，女性的病人大部分呢都是在更年期过后。那这时候因为荷尔蒙的变化，所以呢女生这时候才开始慢慢有一些呼吸中止症的症状。所以男生基本上我们在门诊看到的病人，他可能每个时期，就比如说20几岁的、30几岁、40几岁，甚至到70几岁的病人都有可能会有。但女生的病人就蛮集中了，都是更年期过后才会有。所以小朋友其实也会有睡眠的问题。小朋友呢的问题比较简单。小朋友如果有呼吸中止症，大部分的问题都是在于鼻塞，或者是说我们讲扁桃腺跟腺样体比较大。所以小朋友的呼吸中止症治疗相对来说就比较简单，基本上就是把这个大的扁桃腺跟大的腺样体手术切除掉，基本上大概有90%的治愈率这样子。这个我们睡觉基本上是这样，我们会从这个所谓的清醒期，然后进入了这个浅眠期，然后最后才进入了我们讲的这个深层睡眠期。所以呢，睡得好不好，其实就是看说你整个在睡觉的过程中有没有进入这个所谓的深层睡眠。那一般来说，我们这个深层睡眠呢，大概要占 total， 就是说你总共睡觉时间大概15%到20%。所以呢，这么多，对，所以如果说像我们有时候有些状况会发现说，我整个晚上都有在睡觉，但是我睡醒的可能只是这反而更累，对，隔天都更累。你会发现说我在床上躺了10个小时，但是非常的累。对，那呼吸中那个就是签名呐，黑暗就是拢伫家签名的时阵都会喊名呐，对吧？所以我们讲呼吸中止症的病人呢，他呢睡觉的时候一样是清醒。然后呢，进入所谓这个浅眠期，他应该要进入这个所谓的深层睡眠的时候，可是因为他呼吸道完全关起来了，终止了，那这时候大脑就会赶快叫醒他，所以大脑会给他刺激，所以呢，他会一直大部分的时间都落在这个所谓的浅眠期，所以这是对，所以这是为什么，就是说我们讲，就是说打呼或是呼吸中止症的病人，他常常会遇到问题，就是说他白天会说我常觉得累。好像没有睡饱，他就是因为说他这整个睡眠的周期是不对的，他大部分都是落在所谓的浅眠期。那这个快速动眼期是什么？一直眼睛一直在动吗？睡觉也真的正常我们睡觉的时候会有的一个周期。那只是说在这个快速动眼期的时候，在这个时期的时候，我们这个身体的张力肌肉张力会突然都没有，所以如果你是刚好在这一个周期快速动眼期突然醒过来的时候，病人常常会说：“我怎么好像鬼压床？”就是说突然醒来会吓一跳，手脚没力气这样子。对，但这不是真的鬼压床，其实只是说你醒来的时机刚好是在这个快速动眼期的部分。那有什么可以缓解打呼的方法？那我们在这里就要讲一个，就是说我们有分成单纯的打呼。
跟打呼，但也有中止，我们叫睡眠呼吸中止症。那如果是只有单纯打呼的病人，他大部分的问题大部分都是有鼻塞，或是睡觉的时候会用口呼吸，嘴巴开开的。所以这一类的病人这不能控制吧？就是睡到很熟很沉这样子。对啊，通常我们嘴巴为什么会开开的？其实就是因为鼻塞啊。或是嘴巴的肌肉天生比较没有力气，没有在做训练的。对，那要怎么训练？通常大人训练效果会比较没那么好，但是这些口呼吸的状况，大部分就是小朋友的时候就可以，所以我们可以小朋友的时候就可以做一些训练。那最简单的训练就是，比如说像吹气球。所以吹气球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就是训练，就是说我们这个整个口部的肌肉这一整圈。所以如果说家里的小朋友有一些就是说，嘴巴会开开的，那吃东西也比较慢，有这个口肌无力的症状，那其实我们可以在家做一些比较简单的练习。吹气球就是一个，或者从小给他啃鸡脚，让他训练一下那个促进吃东西。是啊，多吃一点方法。对。原来那要怎么样的去改善或者是预防这件事情呢？有些人是天生的，就是说我们先讲，就是说脸型。有时候为什么有些人他一走进诊间，我们就会猜说你可能打呼很大声。对，就是说如果算命吗？看脸，看面相，是看面相的。就是说什么样的脸型比较容易会打呼？是第一个就是说我们讲的下巴很小的病人。好，那或者是说下巴呢很后缩的病人，因为我们这个整个下巴跟舌头是连在一起的，所以当你的下巴很后缩的时候，对，就表示说你的呼吸道相对来说也比较下降，比较短。对，所以这个为什么我们一眼看有时候病人说你怎么这么省？其实不是啊，这个是科学的。我有一些体质，原来是这个样子。对，那除了脸型的观察之外，那Ruby 老师刚好提到说什么样的有没有什么治疗的方法？那第一个最简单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说睡觉的时候枕头稍微垫高，可以拉开我们的呼吸道。那另外一个的话是说侧睡一般来说也会比就是说我们平躺的睡呼吸道再来的大一点。所以像有时候如果你身边的人呢睡觉的时候呢一直打呼，你觉得他很吵到你，你推他翻过去了，有时候声音就突然就没有，会变小声。好像哦，对，或者那不然就是下次遇到这个状况，如果你另一半有打呼的话，给他翻过去。翻过去也有帮助。对啊，只是比较难睡而已。因为你刚刚说肥胖的人通常都会打呼，对，所以如果像减重，对，减重效果也蛮好的。那病人就说，那我到底要减多少？那基本上我们会建议说，如果可以，那尽量维持 BMI 小于26。那这些刚刚讲的这些都是属于就是说简单的非侵入性的。那如果说这些都做了，或者说你做不到，那你想要寻求真正的治疗，那我们可以做什么？就我们刚刚讲的，可以戴个氧压呼吸器，睡觉戴个面罩。对，但应该戴不住吧？对，所以说有些人比较敏感，所以呢他会觉得说，戴了他反而睡得更差。那或者是说有些女性的病患，她会说，可是我就想跟我男朋友抱一起睡啊，我戴着面罩怎么睡？所以临床上本来大概就会有40%的病人是戴不住的。对，那扣掉这些病人，剩下的病人可能我们就会建议，就是说你前面简单的方法，就是说非侵入性的方法都试过了，那我们能做什么？那该不会要侵入了吧？对，就要考虑侵入性的治疗，就是可能考虑只是打呼做手术，就要做手术，是要开哪里啊？看他的问题在哪里？看他的问题在鼻子还是？是因为你看，像我们看 Ruby 老师，他的呼吸道从鼻子到喉咙，然后到更下方的喉咙，每个病人阻塞的位置可能都不一样，所以我们是根据他阻塞的位置来做手术，这样子的成功率是最高的。听说是李克太太还有她老公呢一起研发的，叫做太空人胶囊。听说吃了呢，精神会变好，脑子会变清楚，考试会变100分，甚至心情也会大好。真的有这么神奇吗？我竟然不知道这件事情，这背后的原理到底是什么呢？今天我们就来揭晓。1瓶可以抵12瓶，真的假的？真的有这种事情吗？我看到这个的时候，我就会想到说，我们平常不是会用一些保养品吗？对啊，有的是保湿啊，有的是all in one 啊，对8合1、12合1这样子，多元修护，没错，修护霜的感觉。但是因为我觉得这个胶囊它有争议的是在它的名字跟它的广告词。名字太空人有什么争议呢？
对，为什么是说吃了就可以变成太空人吗？还是说太空人吃了胶囊？但是因为我听到太空人就觉得哇 ，magic， 感觉非常的厉害。所以我也觉得蛮厉害，因为其实大家对于外太空都有一些幻想，就会觉得说哇，那个好美好哦！如果我一生能够上过一次太空有多好？那如果我们可以体能好到跟太空人一样，那是不是这胶囊就跟好像会永生不老的感觉？对，一样厉害。没错。但是因为我们有看这个胶囊的成分，那它确实是有12种成分在里面。这12种真的都是我们需要的吗？它的成分就是一些蛮一般的成分，就是像 B 啊，然后什么甘氨酸锌啊、甘氨酸镁啊 ，OK， 这是我们一般常见的什么 Q10 啊、叶酸啊，可能在我们一般的原型食物，就是在营养素没有流失的食物里面，就会有这个成分了，可以让精神变好，考试变100分，思绪清楚。这有没有涉及到一些比较不实的、夸大的广告？我觉得他讲的确实是比较夸大，可是因为广告就是这样子的模式嘛，要不然就不会叫做广告了。所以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他的人的关系，因为他是以这个人出来卖这个保健品，而不是以一个品牌卖这保健品，所以大家可能就会把焦点着重在他身上。让我们人真的需要这么多的保健食品？像我讲的那个朋友，他一次吃了10颗，因为保健品太多，而且因为它是食品等级，所以它可以在市面上都买得到。但是我会建议说，如果你需要吃什么保健品，其实你可以来咨询医师或营养师啦。因为有时候你的生活形态、工作形态，然后像每天晒太阳的时间啊、睡觉的时间，其实都会影响说你需要吃哪一种保健品。没错，所以而且保健品确实就是营养素，现在甚至还可以检测说你的氨基酸含量多少，就是身体氨基酸含量多少。所以我觉得其实要透过比较精准、比较科学的方式去知道说你到底缺乏什么，再去补充，可能会对你比较好，而不会说什么都给我来一点，那可能就会不小心补过量，或者是没有补好，反而会对身体造成伤害。真的，现在有太多坊间然后网络都有一堆的保健食品，到底是不是真的需要？而且我们有准备一个手板来告诉大家，就是常见的保健食品有哪些。好，这应该是我们常常会看到的那个市面上或者是大家都会买的保健食品，叶黄素。这个长辈都说必买的，或者是去日本那个导游也会说要必买。这个是我们常列出来一般人会需要吃到的，旁边人会请他们补充的保健食品。那确实像叶黄素，它是证实真的是对眼睛的黄斑部病变是有保健功效。那钙镁是因为国人大概8-9成都有缺乏钙镁的问题，因为饮食的关系，大家可能有点偏食的状况。那益生菌就是也是近10年来，因为有各种不同的菌种，可能会对于不一样的器官会有不一样的功效。像有的益生菌它是帮你顾肠胃道的，那有的益生菌是增加免疫力的，那有的是调整过敏体质的，那还有甚至有精神的益生菌，或者是一些泌尿道感染的益生菌，就是心情的益生菌。对，所以其实益生菌有不同的菌种，那不同的菌种你需要适合吃哪一种？我也觉得是需要医师或营养师来评估。吃益生菌是帮助排解，就是便秘这个问题？不一定有的人是鼻子过敏，然后有的人是觉得他容易感冒，然后有的是觉得他感觉他好万能哦。对，泌尿道容易感染，因为益生菌的菌种其实非常的多，那每个菌会有不一样的功效，这样。那其实很多市面上益生菌都会全加进去，但是很多益生菌进到肠子里面，它其实是会互相打架的。它有点像他进来，他要开始养他们在肚子里面打架。对他其实，譬如说我一个人进去，我要变成100个人。可是当我10种一起进来的时候，我就没有办法那么快一个人变100个人，我就要比较长的时间。可能它效果比较不好，2个菌打一打就那个优势菌丛就建立不起来了。所以我不会建议说很多菌都补在一起，你可能要选一种，分开时间补，或是最多3到5种就好了。OK， 分开时间那是要多久来去补？其实要建立一个优势菌丛是需要3到6个月。哇，对，所以你可以这6个月先是这种菌株，然后下半年再吃另外的菌株。对 ，OK， 对，然后 Q10 它就是抗氧化剂啦。那我会建议，因为台湾已经有限制剂量，就是1颗胶囊要在30mg以内
所以其实我觉得，如果是就我们一般的人补充的话，都不太会过量，除非你吃好几颗，但是你就按照它的剂量吃，应该都 OK。成年人的话是没有问题。那其实像到美国，你可以买到像200mg Q10，那个就会对，那是家庭号了吧？没有因为美国人的体型比较大嘛，那它其实 Q10 是来治疗心脏没有力量的，所以如果你要吃到让心脏真的有感受的话，是需要比较高的剂量。那因为台湾它可能没有办法限制到那么多，它只能限制在你的剂量，也是预防说你吃过量。那鱼油也是很常见嘛，到处都有鱼油。补脑的吗？鱼油它就是有不饱和脂肪酸。以前人的观念就觉得它可以清血管啊，然后降血脂啊，然后什么帮助脑部发育啊。可是鱼油因为它其实也发生过蛮多事情的，就是以前常有人抽检，然后就发现说，里面根本就是沙拉油啊，就是一些重金属，用一些深海鱼类。所以我觉得鱼油因为它太普遍，而且它价格也不高，所以它的品质可能真的要注意。那姜黄也是近几年蛮流行的，它也是一个抗氧化剂，它可以增加代谢。姜黄确实是比较特殊，因为它这个植物是印度来的嘛，那其实没有其他的植物有这个姜黄素，很少啦，很少有植物是你看到这么鲜黄的颜色，所以它是比较特殊的抗氧化剂。那 B 群就是因为它水溶性的，这很多人都会吃啊 ，B 群多吃不会怎样，就是没有必要，就浪费钱。多吃就是尿尿会变黄的，对，尿尿会变黄。对，但是我觉得一般的食物摄取够的话 ，B 群是不用特别补过多啦。那你如果真的觉得每天一定要吃一下，上班才会有精神的话，那也无妨。对，因为把它水溶性会代谢掉。那综合维他命的话，就要注意说它里面是不是有一些维生素 A、维生素 E， 它们都是脂溶性的，吃多会过量。所以综合维他命你还是要细看它的成分是不是适合你自己，不要说过量，或者是很多瓶一起吃，那很有可能就会对身体造成毒性。可是我们人们真的需要吃这些保健食品吗？到底什么样的情况之下要去吃保健食品？像我们现在人平均寿命都很长嘛，都可以活到80-90岁。那除了说我们医疗进步以外，保健食品当然也是一个大工程啦，就是说它可以让我们延缓老化嘛，抗氧化的能力变好。那我觉得如果说这个保健食品它是大厂牌的，那它也有健字号，它的品质是值得认证的，那你也知道说这个成分它确实科学证实是有功效的，那我觉得如果你觉得你有这个需求，你是可以去补充没有问题。但是如果你真的有疑问的话，你是可以先做咨询或者是做检测，再看你自己需要什么保健品，那会对身体比较个人化的补充跟治疗会比较好一些。最主要呢，怎么样保持身体健康呢？就是你还是要饮食要吃原型食物，然后作息要正常，心情保持愉悦，对，然后一定要运动，这一定是健康生活规律啊，没错，这一定是健康的不二法门啦。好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保持健康的撇步呢？可以跟我们分享哦，欢迎在底下留言。想知道更多健康新知，欢迎到健康聊天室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分享给更多的人知道吧。See you。